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am 爷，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channel。你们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，就是你有多自律，你就有多成功这一句话？我本身呢，是从头啊到脚趾都非常认同这一句话。从来成功的人类都是自律的，但是很多人因为这一句话，就逼着自己很辛苦的去自律，就做出了一些暂时超出自己能力范围所办到的事情。自律，搞下搞下，搞到自己耗完那个 energy 啊，那个能量，到最后还是觉得，算了咯，不如就知足常乐啊，安安稳稳的过生活就好。那朋友，不是因为你不够强，不是因为你弱，也不是因为你不够优秀，只是因为你用错了方法。今天安哥我就告诉你一个很顶的一个启发，一个很强的一个心得，就是你不需要刻意的去自律，你都会自律。哇，好像很玄。今天就来和大家分享我最近阅读的一本书，叫《原子习惯》。你只需要把一些小小的事情逐渐养成习惯，就 automatic 的自律了。你是否有过这样子的情况啊？你给你自己一个 target，我每天都要自律，我每天早上五点我就要起来跑步，跑下跑了两个星期，我觉得啊，还是算了啦。啊，我不是讲每个人都是这样子，至少我一定是这样。既然你已经看到影片的这里啊，代表你很有共鸣感，这样你一定要继续看下去，因为这个 video 一定会多多少少，很多一下可以帮到你。我们先来探讨一下，习惯会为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改变？只要每天进步1%，一年后你就会进步37倍。那的芭蕾啦，你只要每天退步1%，一年后你就差不多薄料了，靠近零了。一个小改变就可以产生一种叫复利的一个效应，就好像巴菲特理论的滚雪球这样。不要以为投资才有滚雪球哦，习惯也会有滚雪球的这个效应。先跟大家分享一个例子啊，就在1900多年的时候，第几年没关系，不重要。英国的职业自行车就骑脚车，表现到很平庸啊，基本上就是这个情况长达了100多年左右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有个名叫 Dave 布赖斯布。有个名字叫 Dave 布赖斯富伍德的一个教练出现了，他把自行车可以改变、可以变好的全部方面解开出来，就一个一个 part by part， 每一个都 split 出来，哪一些东西可以进步了，他每一样都挑出来。因为对他来讲，哪怕只有1%小小的东西，他都要改善。到底他做了什么事情呢？来看 VCR， 没有 VCR， 我用嘴巴讲。重新 design 那个脚车那个坐垫啊，让那些自行车选手坐起来比较舒服。在那个脚车轮胎涂上一些酒精，让那个轮胎比较有抓地力。还有要求选手穿上电热式的那个紧身裤，因为这样子可以令他们的肌肉维持在理想的温度。甚至搞到要请外科医生教他们怎样洗手。洗手？怎么嘞？那时候都没有 COVID。怎么要这样勤劳洗手？因为这样子的情况可以大大的降低感冒率，这样子他们就不用整天休息，就可以每天 practice。 还有很多小小样的东西他都在改善，有多小我就不要再讲了，因为太多了啊。果不其然，短短5年内啊，英国的职业自行车就在2008年的北京奥运会公路赛还有职业赛称霸，拿下6成的金牌啊，惊天动地。就这故事给我们一个启发，不要浪费任何一个可以改善的小习惯，复利起来是可以很棒的。这本书有一个很大的重点，就是2分钟定律。好好的利用这2分钟定律，你不只可以 settle 你的拖延症，你也可以有效的 automatic 自律。很多时候你想做一些事情的时候，你会拖延，是因为你觉得那件事情很麻烦，很难做。 OK， 你可以利用以下的方式去做。 For example， 你想养成一个跑步的习惯，也许你放工回家后或者读书回家后很累，
根本不想动，跑步又要换运动鞋啦、运动衣啦、拿毛巾啦、装水啦、backpack 啦这些东西。啊，出门后可能还要跑个3 km 甚至5 km， 感觉好像要做很多事情这样，很冗长整个 process。所以你要养成一个习惯，首先听我讲，要把一切都变成毫不费劲，把一切都变成轻而易举。那譬如说把每天跑步这个行为换去每天都换上跑步衣，然后穿了衣服过后，我们再多一个 step， 我跟你讲，哎，换了运动衣哦，不如再换买运动的鞋子好不好。然后这两个 step 你都做好过后，你这时候你就会想，都换了衣服换了鞋子，不如我再开门出去走几步了喂。这时候你真的开门出去走了几步了，哎，你会发觉今天不是很想跑、哦，没关系，这个 process 直接 stop 掉了，不要跑了，直接回家休息。That's it， 就这样子吧，2分钟法则，回家休息。因为这整个 process 不是为了让你去跑步，只是为了让你养成一个习惯，一个跑步的习惯。久而久之，你会觉得自律就好像呼吸一样，这样轻松。因为朋友们，你已经养成了所谓的原子习惯。其实这本书还有很多很好的内容，我还没有跟大家分享。如果你想看的话，哎，留言给我知道，我把这本书更多含义跟方法分享给大家。不知道朋友们，你有没有学到一点东西，或者你觉得这个 video 有一点点的帮到你？如果有的情况，不妨点赞、分享、subscribe， 并且打开你们的小铃铛。欢迎留言分享你的看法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。